哎，对不起，我知道这件事是我不好。我跟小白以后也都在大连生活，以后这还没结婚呢，你就这个样儿。既然你想小白了，啊、你说这以后还不到闹出什么幺蛾子？你说咱家全都看着你们俩了，就那么一个姑娘，你说不会的？那只是我一个，只是我家亲戚，我只是想让小白担心一下，让他回来找我。看你这心机，你这心眼儿，你说你啊，你还能整出什么来？想气死我们是不是？我们这个年都怎么过的？你说我问这个年啊，这年都过不好了，你说啊？我求你了，别说了，求你了！真的，你别就那么一次婚姻，你再长大眼睁大眼睛看了你，真不能这么样。妈，今天我要是不是我说我还想嫁他，我就不会来这儿了。我真的是到这么多年，我对不起这个人。我叫你们俩愁死我了。大姐，你能来现场吗？好，我现在就去。哇，好高啊，好高！来来来来，准备好啊！不准把我的话筒再哭湿了啊！